大家好啊，我就是那个小伙计啦，在那个呼伦贝尔刚过了几天好日子，从那个草原出来了，现在又来到了这个大兴安岭了。哎，谁喽？今天从那个北极川呢出来呢，打算要往那个中国最东边走啊，那个抚远市啊，距离1780公里。那么我想去第一站呢，那个黑河啊，670公里。今天已经走了300公里了啊，又是一望无际的森林啊！你看一下我身边啊，这个都会放着这种水源啊，这种水源是用来应急的。可想而知，这个地方也是有多么坎坷的啊！黄天喽！